但是这健康方面消息，真侪人在困的时阵会困较高，高叫讲啊真大声，这唔但影响这困眠，也个会互这你时啊精神无好。啊，毋过爱注意，这就是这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这较出现伫这40岁到50岁这个抗战，主要是和这大脑甲一寡镜头有关系。若无好好治疗，恐惊有会到引起中风甲心脏这方面的风险哦。 今年86岁，有台湾了影第一人的了影大师关世界，伫10月当前都检出得到轻度困眠呼吸中止，但是伫1冬外前，太太发现讲红屎讲的声是愈来愈严重，比当时你是只敢若伫咧从事了影创作的时阵精神较饱满，一旦翕相机下来，就开始精神无好，并且真爱困，只敢若当靠咖啡和可乐来提神，一直到进一步就医才检测出已经是重度困眠呼吸中止症。突然之间的，就。 空这样子会吓醒我，这样，所以我就开始注意他这个问题。比较昏昏沉沉，好的一个睡觉对人的这个隔一天的这个脑袋非常有影响。医生表示，会有困眠呼吸中止症，主要是和肥胖、脑后的肌肉较硬、和上呼吸道较下有关系。好发的族群伫40岁到50岁，主要症状就是大量会讲的声，和你是爱困。若是无积极治疗，容易引起到中风，甚至加特定动情的风险。 你偶尔会觉得说，血压突然飙高，然后血压会控制很不稳。然后另外的话就是说，他的确来讲，他的心肌梗塞的几率啦，还有就是中风的几率来讲的话，越来越严重的话，的确有可能就是说会到一般人的5倍以上。 医生提醒，民众平常时若是有习惯性困的时阵讲了真大声，起床的时阵喙会干，精神无好，或者是直直爱困的情形，都应该马上找专科医师进行评估和治疗。若是由肥胖所引起的困眠呼吸中止症，会当靠微绕道缩小的手术来达到呼吸较顺的目的。但是嘛是爱注意食适加运动，维持良好的体态，才是健康之道。记者综合报道。